咳嗽出血是什么原因？如恩医生特邀专家张德信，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副主任医师。咳嗽痰里边带血，在我们呼吸系统来讲，都是要非常重视的一个症状。咳血就痰里边带血，或者是咳纯血，有良性病和恶性病之分。良性病里边呢，比如说我们常见的支气管扩张、结核还有一些少见的一些病都会引起咳血。这种咳血我们只需要给它抗炎止血治疗就行了。但是如果是恶性病引起的卡血，那么就应该明确诊断、明确肿瘤的类型，给予相应的化疗呀、靶向治疗呀，甚至是免疫治疗。咳血的鉴别呢，往往大部分情况下，我们需要做一个胸部的 CT， 就能够辨别出来它到底是一个恶性的卡血还是个良性的卡血。有些病人，比如说支气管扩张的病人，这种病人往往卡血呢是长期的一个复发的这个状态，好了坏了好了坏了这样的状态。对于恶性病的话，那我以往的病人可能没有什么症状，突然出现卡血了伴有其他的一些，比如说气短消瘦一些症状了，那么拍个胸部 CT 就能给我们提供很大程度上的一个诊断。